绍各位，他们是来自河南南乐的彭维民先生、冯桂兰女士、郭贵鹏先生，以及来自香港中华太极社的郭仁义先生、吴雨怡女士、陈慧晓女士和冯军立先生。来自河南师范大学的任海龙，来自江苏徐州杨振和太极分院的傅清，以及来自洛阳的徐代云。请大家尽情欣赏他们的精彩表现。